大家好，2022年的北京冬奥会盛大开幕，盛大结束，仿佛所有的精彩都在围绕着一个人。无论国籍还是夺冠，无论烧饼还是写书，天之娇女的任何的吃喝玩乐一举一动，都在支撑着举国的荣耀、热搜的场面和舆论的狂欢。这些由美国姑娘支撑起来的中国梦场景，的的确确是如梦如幻，一假一真。对比这些完全依靠金钱堆砌起来的人生巅峰和金牌榜单，赵丽颖、王一博靠自己的双手、靠挣扎、靠血汗、靠坚韧，一点一滴积攒起来的人生阶梯，无疑更加容易让人产生出来英雄式的鼓舞、回响和共鸣出来。深度加温度，新闻最专注。小时候的谷爱凌是个眯眯眼和小长脸的混血的模样，她和不少华裔或者说混血的花滑好手一样，都是旧金山湾区内卷出来的千金佼佼者。要知道，冬奥会上冰壶比赛的一个冰壶就要花费十几万元，所以呢，任何普通家庭的孩子们根本就无法负担起来这些庞大的器材的消耗，以及技能学习等等等等的开销。尤其是谷爱凌所专长和热衷的极限滑雪，不仅需要有条件飞赴全球各地各种高端的雪场去操练去学习，更加需要承受各种意外和受伤所导致出来的流血痛苦和流水金钱。任何国内外中产阶级的那些小钱，压根儿就经不起这些完全看不到尽头的花销和折腾的。比方说，谷爱凌高中就读的旧金山大学预备中学，就相当于北京的人大附中，就是个没钱就进不去的学校来的。每年的学费烦请盛会$50,000。再比方说，滑雪开销特别巨大，除了顶级的雪具器材之外，谷爱凌从4岁开始就已经是上山滑黑道的了，跟着呢8岁就已经开始正式参赛的了，每年都往返于各大洲的高级雪场到处训练，每次都尽兴滑雪的开销都需要几万美刀的起步计算。普通专业教练的费用最低的市场行情都要一次过150元每刀。雪季开始的话，光训练的费用就要每个月2000美刀的预算了。因此呢，一个雪季按照4个月的计算的话，随随便便就是$8000的了。谷爱凌的老妈，也就是谷燕，打小就给孩子找的都是培养出奥运冠军的顶级教练，加上滑雪运动员在夏天里面也不能停转的，需要经常性的进行体能的训练，包括打篮球，包括跑步、蹦床等等等等室内室外的各种的运动。这还没完，不差钱的这个谷燕，每年的暑假都会带着谷爱凌回一趟北京海淀，去上额外的补习班。这种操作成功与否真的是见仁见智了。然而呢，这么多年来超高频的做一个到哪儿都会烧钱的国际飞人，一路走到哪儿就烧到哪儿的美金和人民币，注定填的都是肉眼不可见的烧钱的大大的黑洞来的。比方说，富贵家庭成长起来的谷爱凌住的是旧金山的沿海地带，通过很多的照片，通过他自己的窗户就能够抬眼欣赏得到浩渺大海的美景以及金门大桥的风光了。这嘎达就是华人富豪家庭集体扎堆的地方来的了。在这嘎达，房价一般都是200万美刀起跳，跟着呢300万至到400万的美刀均价。所以呢，谷爱凌的日常都是各式各样的海边骑行、海边慢跑、登山望远、健康阳光，各种的滋润真是不要不要的。比方说，谷爱凌从小到大
全球各地飞来飞去，出行坐的都是私人飞机或者标配的头等舱。甚至谷爱凌16岁的时候，开车带自己的老妈出外兜风的座驾都是保时捷来的。于是乎，谷爱凌完完全全就属于在钱堆中完美长大出来的一个无忧无虑的幸运女孩来的。她在各种鼓励当中健健康康的成长着，在各式各样的钞票的持续的燃烧当中，无忧无虑的坚持着自己所热爱的事情，包括滑雪，包括钢琴、写作、芭蕾、马术、攀岩等等等等。甚至钞票无忧的古燕都还会经常的带着谷爱凌和她的外婆全球各地到处旅游，去法国看古迹，去悉尼看歌剧，各种的富贵都是他的日常。再比方说，人家的旅游可都是挑好的，挑好的，包括一个晚上人民币参考价13000的纽约文华东方酒店哈德逊套房，这里曾经留下过谷爱凌的倩影。包括一个晚上人民币参考价8000的瑞士圣莫里茨的老牌酒店，同样就是谷爱凌从小到大熟悉不已的滑雪入住地来的。也包括一晚上人民币参考价5000的意大利科莫湖畔的贝拉吉奥酒店，旺季的时候6000也是订不到的。这就是让人感动不已、一生难求的先天的条件了。有的话就能够天天鱼翅漱口、金箔美容的了，没的话就只能天天重复着搬砖的人生了，啥都别想的了。有意思的是，偏偏有些人啥都没有，但是呢又真的还有梦想，那一种不灭的梦想。例如那个赵丽颖就是这么样的一个娱乐圈当中的三无艺人了。也就是说，无背景、无靠山、无资本。赵丽颖没有谷爱凌的那一份的幸运，哪怕10000分之1的幸运也没有，她几乎是一无所有的状态。这样的身份让她在娱乐圈里也是混得特别的辛苦和艰难，时常还被各种的无视、被辱骂以及被嘲讽，这些都是习以为常的事情来的。这遭遇让有钱就能够摆平一切的谷爱凌恐怕一辈子都想不到也碰不到。现在看回头，赵丽颖所接的那些群演活实际上跟搬砖的活无异，这些搬砖的戏也不多，而且呢充其量都是18号以外的那些不起眼的小角色来的。当时的他也就是一个背景板小透明而已，没有人会真正的去在意他。这些磨难造就了赵丽颖的顽强和内心的坚定，她暗暗发誓，这辈子一定要靠自己的双手去打拼出来，不仅要红，还要大红，更要成为大明星。拼命的他不怕吃苦，就怕没有那些吃苦的机会。所以呢，他格外的珍惜每一个拍戏的机会，他就是要把每一个机会都做到最好才行。即便这些机会都只是一些不起眼的小角色而已。如此这般7年下来，于是乎，终于在新《还珠格格》当中，他饰演的晴儿，让他终于圈了不少的粉出来了，让他终于被大家伙记住了。正所谓功夫不负有心人，在千辛万苦终于接到了女一的资源之后，他果然不负众望，展开了自己的翅膀。陆贞传奇让他彻底的大翻身了，杉杉来了也让他观众缘炸裂开来了，花间拱更是让他一举拿下了金鹰女神，从此江湖留下了赵丽颖风头无两的
巅峰传奇出来了。然而呢，这时候的他并没有浮躁，反而更加的沉稳了。正所谓欲戴皇冠，必承其重。人间清醒赵岭一路都很清醒，他反而更加的谨慎小心了，努力认真的去演绎和处理每一个未来的角色。即便有些的角色出乎了他的意料，打乱了他的原本的设想，但是他呢都会从一而终，因为他知道不能辜负观众们、粉丝们对他的厚望与支持。于叔在拍摄《楚乔传》的时候，众多的武打戏他都从不缺席。有一幕在沙漠中与群狼撕扯的画面，他被机器在沙漠里反复的扯来扯去，身子都磨破了。然而呢，这个拼命三娘还是坚持不用替身，所有的骑马、吊威亚、打仗等等的那些高难度的动作戏，也都是他追求完美、亲力亲为的血汗付出和敬业担当。按照他的咖位，完全有实力、有能力去选择让替身去出演的，但是呢，他却没有。您说这到底是为什么呢？在新闻我永远都与别不同的眼里，赵丽颖的性格跟楚乔颇为相似，那就是内心强大而清醒，个性独立，不服输。王炸姐姐这些过往的小透明的日子，王炸弟弟王一博一模一样，也曾经有过经历过。王一博当年所在的天天一班的小兄弟们人数要比二班多，因此呢，能够单独展示个人技能的机会也是少之又少，特写的镜头更是少得可怜的那一种了。加上王一博还是个天生慢热的慢性子来的，不善言辞的他总是一个人默默地站在了角落当中。相比二班的那些主创力推和个人展示，当时的那个小透明王一博真的是比玻璃还要透明的多。可就是这么样的一个小透明，让他悄悄地学习着，发力着，默默地努力着，用功着。他就是专注着等待着自己的时机，等待着一飞冲天、一鸣惊人的宝贵的机会。在我的时代和我二中，就完整的记录着这个23岁的少年郎看似普通却又并不普通的透明的生活。他带病坚持表演，他受伤也坚持演出，他被黑也不退缩。当有人说王一博演技不行的时候，他便全程带着自己的表演老师进组了。当有人说王一博台词功底不好的时候，他便咬着筷子进行苦练。当有些人说王一博的街舞不够专业的时候，他就用最专业的知识反向去征服了。当他感觉自己练习的时间不够用的时候，他就充分的利用自己的休息的时间去加强练习。这就是倔强的王一博了，一个永不服输的影像。小年纪就能够承受着巨大的社会压力和心理压力，这也无妨。反过来他还去安慰自己的粉丝说他没事儿。居最深的功，背最黑的锅，这就是最真实的王一博了，最真实的无名英雄了。最后，先我在这个冬奥盛宴终于结束的高光时刻当中，不得不顺便感慨一下国家机器的各种的管饱和管用。
一个舍不得自己美国国籍的美国妹子，在美景无边、美人无数的泱泱大国当中，居然被无端端的追捧成为了天上有地上无、美人无双的国宝英雄了。要知道，当谷爱凌和身高1.95米的中国篮球大美女许诺同框的时候，颜值上的那一种差距，完完全全就跟身高上的那一种差距差不太多的了。相比混血的谷爱凌，篮球大美女许诺的那些颜值优点，包括精致耐看的五官、高挑有型的身材、健康白皙的皮肤，简直是不要太多了。活泼大气的女神范儿，简直是传神的太多了。而另外一边厢，全球现今的阅读量已经超过100亿人次的徐州八孩母亲，其实最初的长相也相当的标致，五官端正，容颜姣好，比同龄照的谷爱凌可是好看的太多，顺眼太多的了。然而呢，全球30亿人都知道的这个徐州八孩美女，现在的状况是牙齿全都给拔掉了，拔光了，因为怕她在被虐待、被凌辱的时候去反抗、去咬人。年纪轻轻的这个美女，早早的就已经成为了病痛缠身、精神失常、8个孩子的生育机器了。而且还是那种生不如死、生口不如、链子拴牢的那一种。这说明了什么呢？这说明了国家机器钦点和祝福过的人造美女，就应该站在亿万人的肩膀上，成为国家英雄的。然后呢，体制内的一切的荣光和礼赞，都属于这些光环无敌、光环笼罩的国家英雄了。而真正看过有匪的人都会知道，所谓的英雄，不是那些虚无的概念，不是那些空洞的光环，而是肉眼可见的有情有义、忧国忧民、守护公义和悲悯苍生。在新闻我永远与别不同的眼里，我们这个时代是需要英雄的，需要真实的英雄的，需要那些温情的英雄的，需要那些能够引发出共鸣共情、时常悲天悯人的平凡的英雄的。这些英雄是那种有血有肉、一腔孤勇、闯出天地的拼命英雄，是那种大爱无疆、身先士卒、抗洪救灾的无名英雄，不是那种今天推气、出入豪门、浓妆艳抹、遥不可及的梦工厂式的人造英雄，或者说空降英雄。说白了，谷爱凌只是从美国借调过来的英雄，用他的话来表述的话，就是在美国有美国梦，在中国有中国梦。前者是内心真实的梦，后者是欲望金钱的梦。无论哪一个梦，都跟我们中国人108000里遥不可及。而赵领王一博的梦却是那么的真实，从拼命到回报，从草根到顶峰，他们一路的足迹、成长的过程，每一步都是那么的清晰可见，都是那么的可望和可期。纵使我们没有他们的天赋和干劲儿，没有他们的人气与成绩，但是至少我们已经看到了、知道了一个相当励志和暖心的人间真理和真相，那就是凭热血追风，靠自己追梦，那才是真英雄。